老黄，老黄，啊，头顶有声，好像有老鼠。这是哪儿来的老鼠？哎，你去看看嘛。我不去，人家怕。我不去。哎，你不会是怕老鼠吧？我怕老鼠。你去看看，去看看去。去。哎，花了20块银元，还得自己抓老鼠。出钱啊！老鼠真叫上劲儿了。哎呀，陈老板，你说这天气怪不怪？刚才还艳阳高照呢，这一会儿啊，说变就变了呢。啊？这天气变化的再快啊，那它也没有女人的脸变得快。你说是不是，王老板？你们这些大老爷们儿就知道拿女人开涮。你看看，说变就变，说变就变。讨厌，老爷，你看看呀！我去！拿女人开玩笑！救命！想到来的这么快，父亲，快把东西带走。好，把东西带走。冰凌，快走！快走啊，冰凌！我爹还在我呢，爹，走！快拿枪子！快拿枪子！快点，快点！要是快点！闪开！让开！让开！什么？赶着投胎呢？这是！让开！老鼠，有老鼠，有老鼠！让开！快让开！这是干什么呀？坐火车都坐不好。来了，哪有老鼠？有
鼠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有老鼠啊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哎呀，大白天有老鼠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快跑啊！这么大个男的还怕个老鼠，太委屈了。月生，月生，月生。月生，月生，过来，快过来呀！让开！都让开！月生，快过来呀！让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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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都让开！快让开！快点！让开！玲玲，姐，走啊！让开！走！玲玲姐，都让开！快让开！让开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有老鼠！快跑！快跑啊！有老鼠啊！有老鼠！有老鼠！快跑啊！快跑啊！这地儿有老鼠啊！你个大男人被老鼠吓成这个样子，你说好笑不好笑啊？哎呀！快，走！怎么了？我们走！姐，